所以大家上次看到了，我们上次不是说在心经以观世音菩萨作为回答的时候呢，他是分了略说跟广释的二者角度而去做诠释的时候呢，那略说的是从哪里？是不是我们是说也在这边从因以相貌真实而后观照五蕴一皆自性空吗？所以我们这边来讲是以略说，所以略说来讲的话，这个包含了什么？这是包含了所有的根、道、果三者的般若，大家知道吗？根的般若是什么呢？就是境上的空性。道是什么呢？是所修持的资粮、加行、见道、修道所要获得的果位是什么呢？就是佛陀的心虚当中的果位上的般若。那所以如果做以这个分配的话呢，我们是不是说上次老师是不是说，那我们要怎么来讲的话呢？就是以相貌而后观照五蕴一皆自性空，跟以真实而后观照五蕴一皆自性空来去做分配嘛？因为以相貌是什么呢？是以异共相或者粗略的分别的去证得的时候呢，这包含在哪里呢？这是包含在于资粮道跟加行道。因为我们如果是一个没有先证小乘阿罗汉，直接进入大乘道的次第来讲的话呢，他在什么呢？他在资粮道跟加行道的这个阶段的时候，他不可能现证空性，他不可能现证空性。为什么原因？我们上次是不是说，如果是以这个境是隐蔽分的话呢，凡夫是不可能现证隐蔽分的任何一个境。凡夫是不可能现证隐蔽分的境来讲的时候呢，我们知道在资粮道跟加行道的时候呢，如果是一开始没有进入先小乘，直接进入大乘的话呢，在资粮道跟加行道的时候都还是凡夫，他都还是凡夫，所以他在这边最多是什么呢？他就只能以异共相去证得了。但还记得我们说跟大家讲说什么？以在资粮道的下品、资粮道的中品，那个东西都还是以比量或者应该说比度去证得空性。到了什么呢？这个时候可以不证空性，可以证空性，可以不证空性，都没差。它可以，如果纵使是比如说我们现在以中观应成派来讲的话呢，纵使是别的部派乃至是唯识派的中义师呢，他可以发到什么呢？他可以走到资粮道的中品位置，他可以发菩提心发到资粮道的中品。但是如果要到资粮道的上品来讲的话呢，他一定要证空性。他没证空性，他没有办法到资粮道的上品的位置。和在这边的时候，资粮道的上品位置后呢，因为在加行道的暖位的时候呢，他一定是什么？他一定是对对空性升起了止观双运的缘故。和止观双运要升起，是不是前面先要有止？要升起止观双运之前，前面一定要有对缘着空性的止的缘故，所以最起码在资粮道的上品位，它已经到什么呢？它已经要缘着空性的止或色魔，它已经升起来了。和它是在从这个菩萨是何时从资粮道加行道呢？是他何时升起缘着空性的止观双运？他何时升起了缘着空性的止观双运的时候呢？他就从进入什么呢？他慢慢进入了什么？他进入了加行道的暖。他在加行道的这个阶段是什么呢？我是顺便把我们前几天课程也顺便一并的在跟大家讲的时候呢，是什么？他把对境的程度看得越来越清楚，异共相的程度拉得越来越低，他是这样子在走。在与资粮道的到加行道的时候呢，几乎是全部是用分别推出，他就是用揣测的推理出来的，对真实看到境的成分还很少。可是在这个阶段，他慢慢开始拉，是对境的那个成分的拉移的程度高。那个或者我举一个例子来讲，大家可能才比较听得懂我在讲什么。你看我说，例如说我现在是看到大家是我用我的限量，或者我用
直接清楚的看到了。可是我到了明天之后，我回到我回忆起大家成分呢，是不是大家真实的层面还占的比例高？我义工项的占的比例是少的，因为我还是很明显的看到这样。可是可能我过了5年，我再过个10年，过了20年之后呢，我能不能回忆大家？我可以回忆大家。可是那时候大家的真实的成分变得很少了，都是那种义工项的回忆的成分变成了多了，而空性的认知刚好是颠倒过来。刚开始对于那个是义工项的成分是占得多，真实的认知的境很少。可是到什么呢？到了加行道的四第一法嘛，我们叫世间上最殊胜的。为什么世间上世间法上面它已经是最高了？在世间这边的世间是什么呢？是来指凡夫啊。它在凡夫上已经是最高，已经几乎是现证空性了。所以只剩下一点点那么一滴滴的来讲的话呢，它叫加行道的四第一，或者四第一法。总之来讲，那总之这就是在于我们这边所说的以相貌尔后观照五蕴一切自性空。是尔后，那时候我们解释什么呢？是这个以后嘛，你要这样子，也不只是对舍利佛，对我们这个所有学心经的人，你以后往后你要这样子去修。而五蕴亦皆自性空，什么？不止五蕴是自性的空，亦还包含什么呢？不只是这边，而五蕴的后面的般若经的108种分类，全部都包含在这个义字里面当中了，都包含在这边。所以是照见五蕴一皆自性空。看这个是它的略说，它的广是在哪里呢？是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到这边来讲的话，是它的广说。所以在这个结合式空性嘛，我们是不是一直在讲说结合式空性？结合式空性的时候呢，我们上个礼拜有跟大家做了一个略的复习的时候呢，那在我们那时候，我记得我们在课堂上只有时间跟大家讲说是显义空性的这部分嘛。那隐义的部分是什么呢？就是在指资粮道跟加行道这个二个阶段。所以我们讲色不异空应该这样子来讲，我们说色不异空，空不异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是我们中文的分法，是玄奘大师的分法。他把它分了什么呢？是先以原因为先，所要被证明为后。如果是藏文跟梵文的话呢，它不是这样子，它是色即是空，空即是色，色不异于空，空不异于色，受想行识亦复如是。它是这样子来讲，是所证的为前，原因在后。和如果原因在后的是什么呢？是一是被所证明的这色即是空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色不异于空的缘故。那空即是色，为什么呢？因为空不异于色的缘故。这是它两个这个原因而去做这个解释。所以这个以上是什么？我们结合是空性的。而我们在后面来讲，上个礼拜最后我们讲到哪里呢？我们是不是讲到了以是诸法皆是空性，无有性相，不生不灭，无垢，这边来讲的话，无不离垢。这边我们在藏文的话，这边是没有一个义这个字，是没有这个义这个字，叫无不离垢，不增不减。那我们这边来讲的话呢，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们说这边在隐义的部分，它主要在指什么？它主要在讲见道，现证见道的部分。和为什么可以知道说这在讲现证见道呢？因为这个地方来讲的话，是在指什么？是我们说以真实而后观照五蕴一皆自性空嘛。这个它的略说在往前面是以真实而后观照五蕴一皆自性空，这是现证的这个地方。那现证的时候呢，不是见道也可以现证，修道也可以现证。为什么我们这边就要说它是要是见道呢？不说是修道呢？因为后面它结合了四谛了嘛。是不是我们看到了这边所说的不增不减等等来讲呢，不是随便的例子，而是在指什么？而是在讲四谛了吗？是结合了四谛的时候呢，我们会结合四谛而去分出见道或者修道之后，只有在见道的这个阶段才会分出来的。修道的分类呢，它不会依着，当然修道也有证得四谛，可它不会依着四谛而去做这种分类，会依着四谛而做分类是什么呢？完全都是在什么关于见道这个地方。我们常常讲的见道的16刹那，见道的16刹那的时候，是我们
上个礼拜就跟大家提到了几个佛学名词，有讲到说有什么，有法忍、法治、后忍、后治，和对于什么呢？苦集灭道四者都有什么？法忍、法治，法忍、法治、后忍、后治都有这样子，所以4、4、16嘛，是不是4、4、16？那所谓的法，所谓的后是什么呢？法是什么？代表什么呢？法是代表对于欲界的。那后是什么呢？是对于后二界或后上二界的。而忍跟智是什么差别呢？忍是我们在根本定里面的无间道，而所谓的智是什么呢？是从这个根本定，因为根本定是在正对治的时候呢，当他获得灭地的时候呢，他就变成什么？我们叫这个叫解脱道了。所以忍智这边的法忍的话是在怎么说？最简单，如果说我对于苦地的法忍的时候呢，一听到就什么呢？它就是沿着欲界的苦地的根本定。那如果说如果你说沿着苦地的法治呢，是什么呢？就是沿着欲界的苦地的解脱道了。所以用这个名词，你马上知道，马上可以知道说，我们讲法忍、法治、后忍、后治，所以它结合着四谛而在走了。所以这个来讲，我们都知道说，这是结合所谓的我们讲是不是简简讲说什么8深奥法嘛？这边有八段，是不是我们讲说这边的8段是不是什么呢？我们在做快速的复习的话，什么诸法皆空性1，无有性相2，不生不灭，无垢，无不离垢。这个这边来讲的话，6应该3、4、5、6，不增7，不减8。和顺便来提到这个不增不减的时候呢，在藏文的时候刚好是颠倒过来，它不是不增不减，而是不减不增，不减不增，不减不增，它是颠倒过来。这在我们不管是鸠摩罗什大师的译本也好，玄奘大师的译本也好，都是不增不减。可是我们在藏文的话，是刚好是颠倒过来，是不减不增。那就这边来讲的隐义，我们已经跟大家讲了嘛。隐义在指什么？在讲见道。不只是见道呢，它对见道的是16刹那的这个分类。而在显义的上面来讲的话呢，这个显义上面它指的是什么？是8深奥法都是在指空性。好，它都是在指空性。和在指这个空性的时候，是不是有2种解释？有2种解释。有一种解释的是什么呢？是法皆是空性。应该说讲8深奥法，它是结合了什么呢？它是结合了3解脱门了。和这边的3解脱门的所用的这个例子，就不是那种我们用中文来讲，不是阿狗阿猫了，也不是用瓶子柱子了，而是说什么完全的结合了四谛的法嘛。它是完全结合四谛而去做解释。那做结合四谛做解释的话，前面好，那我们就先到这边了。诸佛正法众众尊，直至菩提我归依。我以所行施等善，为利众生愿成佛。诸佛正法众众尊，直至菩提我归依。我以所行施等善，为利众生愿成佛。诸佛正法众众尊，直至菩提我归依。我以所行施等善，为利众生愿成佛。般若波罗蜜多心经，观自在菩萨精神般若蜜多时，照见五蕴皆空，
度一切苦舍利子，色不异空，空即一色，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受想行识亦复如是。舍利子，是诸法空相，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是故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无眼耳鼻舌身意。无色声香味触法，无眼界，乃至无意识界，无明亦无无明尽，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无苦集灭道，无智亦无得。一无所得故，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心无挂碍，无挂碍故，无有恐怖，远离颠倒梦想。究竟涅槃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故知般若波罗蜜多，四大神咒，四大明咒，十无上咒，十无等等咒，能除一切苦，真实不虚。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即说咒曰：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妙香遍土，花散之大地，须弥四周日月所庄严，尽如佛土我乐尽供养。愿诸有情共享此净土。Idam Guru Rana Menje Lagam Niadaya Me。涅巴古里诺卓西，也得根据金巴波，神仙根据念吉巴，同结吉拉香子路，同结吉拉香子路，同结吉拉香子路。다 드링한조 가주 쉬습니다. 손디는 쉬어체. 아니 던남바서 툴라. 샤괴기다. 된다 지 가리요레 베세나. 가정한조 시라니 뭐 담은 고주디. 아니 샤리비 지리질라 조아기 징니존디 저위 징니존디 칼라 아니 품몽하고 대다 라야 라시지 도만은 바타오스 품몽하고 대다 라야 라시고 도만은 바타오스 얘기 라시고 도마스 얘기 치지 퇴여와 아니 테나시 다 가서 도딘지 가서 단다 지리시기 렌도딩이 니가 되라요 아니 품몽하고 대다 라야 피몽하고 대다정 라시고 도만는 바타오스 다디치 라시고 돈비치시 치 니마도 튀는 거 말봐 디치디 다 오마 요zul마 자구레스 오마 요zul마 자구레 오는마 요줄 자구레 디지송가바 침비 아니 장일리시니 mon으로 드리송레 베나 디페차운데 다다지 장바부 지그 장비 디지 지전텀바 지드 숑아
아니 마슈선 치기 받은 자오 손디 돈세 찔레 자산 주 된다디 아니 오마 요zul마 자구리스 수마레 딘디 카송간수 사모노지 이네요 라시 우톰바세 치디 튕고면도 와 다들이 고롱곤스 시온디 깔아요 제공가치 가치를 장운디 깔아 라시 우톰비 치디 튕고마레 대 공을 이어바데 마 월른지 당시고라다스 어디 수마레那我们今天开始在讲心经的时候，就从昨天所讲的那停止的那一部分，就马上紧接着下去开始来讲。但还没有讲之前，大家可能要记住的，或者要注意的是什么呢？是我们是不是从一开始在讲心经的时候呢？不管我们是从认识舍利佛的请问的因，以及请问的问题，乃至到观世音菩萨所回答的问题的时候呢，它会出现哪边两次的时候是什么呢？前面是不是在舍利佛这边有问说，前面来讲说观照，应该说在这边后面来讲的时候，也是说照见五蕴一皆自性空，有这边讲自性空的这一个词有出现，以及在观世音菩萨在作为回答的时候呢，我们前几天也提到的时候呢，他是也说什么呢？因真实观照五蕴一皆自性空，是不是在这两个地方有出现了这个自性空的这个词汇？那这两个在问题的时候也出现了自性空的这个问题，和在回答的时候也出现了自性空的这个回答的时候呢，我们在宗大师的经典里面就讲到说呢，不管是在经书里面在何处。如果不管是在它的中间，头也好，中间也好，尾端也好，如果在某处有加上说，这种要破斥的这个声音或者这个破斥的词呢，在所有的地方都要以此推类，不是只是说每一个地方一定要在表明就说它只要有一个地方有说明了之后呢，在所有的需要的这个地方都要一直推类的。所以在这边来讲的话，大家看到了，我们上次在讲到八深奥法的这个地方的时候，讲到所谓的八深奥法的话呢，在这边也没有加上自性啊，是不是？他就只讲说空性无有自性，不生不灭，无不离垢，不减不增，等这些来讲没有加，可是要把自己要会加下去了，乃至我们今天要准备要开始讲到修道的这边，修道有分51段嘛，51个部分，51个部分这边来讲的话，他也没有加上这个自信这个词，可是要自己要加，会在看到之后要会意说，这要加下去的，这要一直在加在这边的51个部分，就是什么呢？每一个地方所说的无啊，或者没有或非啊，都在指什么呢？都在指是自性空、自性无、自性没有的这个意思。接着，这就 CD 讲了，我呢转那个到가지切把气里세부加上点了些了你们那了，我们你们都去了听过没得啊？接着。니마도 튕기미디 갈로 튕지디니요 란시기 준비 동안 니가 란시기 준비 동바세 치디 튕마마도 아니 대주고 동바당 대동버 준비 동안세 치디 튕고 말에 튕기미디 가정간조 중일리시 몰로디 자니 시라님보디 튕지위 다치시 샤그레 니데근도 샤그레마도 아니 간조 가르서 그래 란지비 니데근도 샤가 말에 장데근도 샤그레스 가서 라데로와 디 라데고에 nen가데 디리 가르스나 란시기 주비 토마시에 그 가지 체바디 치스 자요나요 디 란지비를 팽고 말에 뭐 팽비 지세 가르스나 란지비 치통지 란시기 주바 이거 유디 치통지 란시기 주바 이거 유디 디 팽고 말에 제사 인지민지 콜 가르고 그래서는 대동버 개신 거랑 가서 표명하고 대다 좀 대र तोमर चुपा ताओ सेन जाबो ता दे तोमर चुपा नंबा या ता जिस ताओ सन केसीटी यो ना रंजी पियो कारशी गरे से ना शिरानी बता बति ngi दो शागरे ता दोसी गोमा तो सुल रे चिनि छिल जायो मारे ते गोल जायो बाति गोल मा खि गोला पेन गंजो पेइ ल चतान दि योरवा पेन तो छा शन निन ल मछि या यो म छि जिन का गो यो न दा रवा पेशा गो नंगे का गो यो ना अनि पेना 갈로 온다. 다 장산디노 레마우스. 아니 리서도 아니 니니니니 더소이 제마치시 이세나. 레마우스에디 골치 자샤나 고마도 다가나 고주다. 치자지요레. 디손도 차되어레스. 디인디 갈로
당부 ran식이 좀 동바리 라디칼로 고를 매매매매 시야디코 이기 지마 저기 제발에 마도 된다를 뒤에 봐도 고고 그래서 와. 와다 듣는다 보지 거나. 드니 네 야부 차 그래서.那大家如果在心经当中有看到，我们就只有在2处或在2个地方有直接加上所破的，就是前面刚刚讲的一个是照见五蕴一皆知性空，以及后面的因以，应该说因以相貌真实而后观照五蕴一皆知性空，就只有这个2个地方直接加上了这个自性的这个词。但是大家有没有发现说，他在心经的地方只有加上自性，他没有加上第十，没有加上圣意这个几个词，所以呢，也是这个关键。我们在中观应成派的时候呢，他会说心经是了义经，但是秩序派呢，他会说什么呢？他会说心经不是了义经，是不了义经，因为它不能如缘而取的。为什么呢？因为在中观秩序派来讲的话呢，以他们的观点来讲的话，他会认为说什么？一切法是有自性的，一切法是自相成立的，有自性的成立。它只有说什么呢？是无第十无圣意的。所以在这个词汇上面来讲的话呢，因为它在字面上没有加上说是第十或者圣意的时候呢，他就秩序派的论师们就会说这不能如缘而取。如果这个心经是讲说什么呢？它不是讲说照见五蕴一皆知性空，他讲说照见五蕴一皆第十空，照见五蕴一皆圣意空的话呢，那秩序派就会说心经是了义经了，可以如缘而取的。那我们的藏文有一种这种用词，或者在前面是什么呢？如果前面所加的话，后面就可以以此推类了。例如说什么呢？我不知道中文有没有这样子，可是在藏文有说什么呢？例如我们有一个讲说，我说张三不要过来，或者张三不准过来，李四也是这样子。所以我们讲的时候呢，我们讲说张三不要过来，已经有一个遮止的这个词汇的时候呢，我们在后面就说我不用再说李四也不要过来，我可以说李四也是如此，或者也是这样的时候，我们就要说也是什么呢？也是不要过来的，这直接就要加上去的。一样来讲的时候呢，那在这边心经所加上的这个地方来讲什么呢？前面因为已经有加上了自性的这个词，前面我们不是已经在两处有讲说照见五蕴一皆知性空，跟因以相貌真实而后观照五蕴一皆知性空的时候，因为有加上这两者的缘故的时候呢，后面所有的也要一并的这样加下去。哦呀，定就有了。다 고론을 놓치들이 다 주고만들 다시와 다 고론을 놓치디 간지 차되어 그랬으나 니니 당봉일은 성취시고다 대단히는 또만이라 좀이 시바네스 오기 아니 토방에 마토바에 메드세야 진도치라 디파기 아니 주단 데스 몸보여 디파살라데 디파기 중데 쪼디 있으러와 아니 사무토만이 다 곰비티니 티친지 고로를 놓치 고로 공스디 차되어 그랬다스 가성한도 통롱이는 조사로 봐. 다 뒷바살라 junti 사무토만이 곰비토니 고노 곤스고 노자디 차디 오르 뒷바살라. 다 동부시 레를 치니만 로마토는 지서. 我们后面是从哪里开始的？我们上面是不是八深奥法已经讲完之后呢？我们现在后面什么是舍利子事物空中无色，一直到什么呢？到无得亦无不得。有没有大家有没有看到？就是说从舍利子事故空性中无色，一直到说无得亦无不得的这个期间，这个中间当中呢，是什么呢？就是我们这边就是所谓的修道的这个部分，修道的部分，从这个前面刚刚说空中无色，一直到无得亦无不得。哦呀，但连那我的搞了，爸爸其实我学过，所以那我的搞了明确意思，所以那啥个有的下里边个明明白解。샤리버스 대타위나 또만이라 좀에스 시디칼타 대타위나 시에디 카종님이기 가르소레 제시도 집안다 차디오레 당일은 가리오레베세나 사몬노지 둔제비 토니 아니 티칭 그 토노 시지기지마 쭈쭈라 론스당 티칭 그 토노 시지기지마 쭈쭈 곤스딩일이야 로사디 다 토노일은 로사마레 다 토노일은 로사디 칼로 गोलों से तीता थोलों की जिसो जुबी तिनी गोलों तले करोबा थोलों ते करसो बरे गोलों की तिनी पे
jiso chadio ji choba chong de chadio re ta thonong jiso ngin ro sa de kala dela teni be golon chiji golon dela teni ju gudi kala ni la gar su re chonlo ina chojo ina ra thonong gonsu tu su yonsu zo ba ngin ro sa ba yi chani ta dela teni golon juji imba de tenki yi chani ani deta winas ro golon gombi jiso chojo du thonong sama ngin de she samba yi chani ta deta wina 딱 다리 니닝 고추데 가르수 그래 고롱 고추기 있어 아니 고롱도 제비토니 아니 사무토마니 고추 고추기 있어 거래 디시디 토노 고스 가서 시온디 칼 논타 고스다 사무노지 둔 제비토니 고스 손 여러봐 고롱 고스 손디 되네 말해 고롱 고스 손디 칼다 가서 가서 시바나시 제콩아지 가지 동 요면은 제콩 가르수 그래 신주 소송 딱 가르잖아요 제가 요만은 니노라 제콩아지 가지 용수 저거 니노 요래 니 도세 고롱 고스 코롱 도세 티나라 저거 가지 담아 따다 튕고 거래 저거 가지 그때 사무토만이 고 비토니 고롱 고스를 넣어버리스 因为以上所问问题的人是舍利佛的缘故，首先观世音菩萨在回答的时候就是说舍利子啊，舍利子在这边，所以事故空中，应该说事故空性中无色。事故这个事故是在讲说什么呢？我们前面不是在紧接在前方。就在讲什么？在讲到见道吗？他在讲到见道的时候呢，是特有什么？是诠释见道的16刹那这边当中所分出来的法忍，对于四谛的法忍的这个16刹那的缘故，在于说什么呢？在于承办所有修道的这个因缘，没有不缺，完全具足的缘故的时候呢，在这个时候前面这事故是什么呢？这事故是代表说，不管是前面的所说的资粮道、加行道，乃至是见道呢，这边完全都已经具备了，已经先修持，先为前提之后呢，而尔后升起了这个修道，所以是事故。那空性中无色，空性中无色的时候呢，在我们在见道的这个时候，我们去介绍见道的时候呢，它是透由什么？透由八生奥法。以及三解脱门而去介绍的时候呢，在于修道的时候呢，修道就不是这样子去介绍的。修道是什么呢？修道是透由我们以前在这它直接的名词上面，直接的分类时候呢，有什么？不管是51种分类也好，乃至是33种分类也好，总之我们在这个上面来讲的话呢，我们会看到说它是在这边这一段的经文有清楚的去分出了这种51种的这个不同的分类。다 니노로 튀노지가 지 저노서 자자마 따와이나 데제 도바사고서 지도라만쳐서 지 가르쳐 그랬으나 아니 가성간소 또마지 주지디깔로 주 또마고 또마니 주 소시디깔로 또마니 주 소시는 소요 말베 다 드리온 또마니라 주 메세유고도와 지자 디 치디 튀노체고로 다 디치디 치지버들라 지자 또마니라 주 메시디깔로 가서 또마니 주 소시디칼 란시 톰비토니 주 샤고레 또마니도 주 시아티니 로할로하 샤지요 말스네 케치치 사레 다 테리온 또마니라 주 메시운디칼 안티치 nga시님보데 치즈를 뜨는 게와 차고 돼 세나스 단디 튀노체고야 지르다 디딩 안소 너지 있으래 지중카바 침비기 오만 고마라 세던 짜시 찌치도 레시니 모고 쳔비 아미타위 레시 치몽가 끼나라 요레 가지 쳔바 자고로와 가지 쳔바 자디 칼론 존졸 가지 쳔바 가르자 그래서는 카투 코로 가자 란시 쳔바로와 페나 주수 란시지 메시니 카투 자그래 카투 자나 아니 지디 요레 코 가르소레 가자 란시 쳔바 메 주메 시디 칼 란시 쳔바 메시니 자고 딘지디 요레 다 가지 쳔바 자투 쳔바치디 가르 요레세 나스레 또니 니스도 또비 녀샤 그 징오르테나 주메스 또니 니스도 또비 녀샤 그 징오르테나 주메스야 대다 주 랑시지 메시야 님보테 된다 미만츠니 소노탄디 찌빠찌장 차디오레 이네 가지 쳔바 자투텔 만다와니 요레스 다 가지 쳔바 만다와스네 칠 만다와니 요 되는 만다와 요 말다 되는 만다와 요 미츠는 소노탄 로하 이고라 지바레 칠 만다와니 튀고오레 디치디 다린 델라요 또마니라 주메시디 디 또니 코란로 코티주야 마레 단디 쪼디 고론도 자바 있잖니 사무토마니 니스도 또비 티치 다 또니 니스도 또비 티치 고론기 녀자 그 징무르테나 아니 주야 마레스
세를 든지 자레마도 된다 고지데 가르 고고레스나 주 라시그 메바 테롱 고고레 주 라시그 메바 테롱 고고레스 와다티 네디치니 아니 툴리샤고에 개지모 차도레 디마치나 아니 소노 자타나야 시즐 치 코란 동 제바이나 개완도 버튼 통시그레 那我们这边大家可能如果注意的话呢，或者会想到说可能有一些什么的问题的话呢，大家有没有发现说我们以前在讲四空性的时候呢，他是讲说什么？色即是空，空即是色，色不异于空，空不异于色。前面不是明明已经说了，色即是空，空即是色，空性即是色了。那这边问的问题的时候又说，问题之后呢，那观世音菩萨给予回答是说什么呢？是故空性中没有色。那前面不是讲说空性跟色就不可以分开了，在空性之中就有色了。那这边又讲了说空性中没有色啊，那不会就是好像是中间两者相违了，或者两者有矛盾了？是不是前面不是讲吗？色即是空，空即是色，空即是色。看这边是什么？空中既无色。这不是两个就是在字面上看起来就是相违的时候呢？那实际来讲这是完全没有相违的。我们在于看到宗大师的对于这个注解当中，特别是什么呢？对于在宗大师的对于空性的，或对于中观的五本的浩瀚的这个注解当中来讲的话呢，他会分出什么呢？在解释所破或区分所破的时候呢，会用两个角度去解释实际的东西。就是这个来讲的话，只有什么呢？这两者只有在字面上是不一样。可是什么？实际来讲，在内涵上面它是完全无异的。一个当中是什么呢？如果是直接有加上所破的时候呢，这我们可以就直接折纸了。比如说什么呢？它是没有第时存在的色，没有自性存在的色。这个说自性存在的色是没有的，这是不是直接已经加上去了？它直接就说没有这些东西，或者无这种自性的这种色法来讲，这是有一种说法。另外一种说法是什么呢？是说再从现证空性的，应该说有学的这些角度，现证空性的这个有学角度的当下呢，或从这个角度来讲呢，它是看不到世俗的。我再讲一遍哦，就是大家来一种现证空性的有学的这个角度来当中呢，它没有办法看到世俗，所以在这个角度当下呢，它是色法是不存在的。那如果再说另外一种说法是什么呢？就是如果现证空性的有学的位的角度，如果色法是存在的话呢，色法是变成是自性有了，色法变成自性有了。所以在这一边的角度说什么呢？我们实际上来讲，只是在字面上它有不同的意思。内涵上完全没有不相违，如果相违的话，那就是它是截然不同的一个意思了。就像刚刚讲的说，一个是讲说空即是色，一个说什么空中无色，那就变成直接相违了。可是这边不是，它只是字面上的意思是不一样，可是实际上来讲，内涵的是呢完全没有差别的，完全没有差别的。一个是什么呢？我们刚刚讲的就是再讲一遍的话呢，如果前面加以已经有所破的话呢，它是不是直接可以遮止了？就像说什么自性的色是没有的，自性的色是不存在的，是无的。而这一边后面它没有加以的时候呢，我们是做一什么解释？是说什么呢？从现证空性的有学的这个根本定，或者现证空性的有学的这个根本定的角度来讲的话呢，色是没有的，因为如果从现证空性的有学的角度，色如果是存在的话呢，色就变成是自性有了。实际上这两个是一样的意思，一模一样的意思，只是它是用不同的名词去说诠释。所以在这边才会讲到说，是故空性中无色嘛，空性中这是现证空性的有学位的角度当中来讲的话呢，色是不存在的，色是没有的。그래서 단디 당기시바나시 또만이라 줌이 세야기티 또만이티 이기 또니 코란을 고대지요 말스디 가를 고고레서는 사문 또만이 녜스도 또비 이시티가 징오나 지빙오나 징온테는 고고레 대윤디 이시티 토농기 이시를 고고 말에 물론을 고고 말에 고노를 고고레 고급이 제세 가르서나 단디 니기 중티에
태진지 골론자 때문에 까차되어 봐. 근데 이전에 사무토만 인게스도 또 태진지 골론기 녀자 징ор 때나 골론자 딱가서 이지 란실을 세나무도 골론자 이지 란시도 골론자 징ор 때나 주메 바들 거고를 띠고 고지 가리요래서나 로비 간사 의지 사무토만 인게스도 또 이시디 응올라 꾸주비 치추는 영화라 봐. 띠 담보 지체. 단 니바디 니비테스자 니바디 주 란시지 메바디 우토니레 텐지빌루잖아 주 코로 란시지 메바디 우주 우토니 차데오레 주디 토니니스도 또 비니샤 그 징오 메바디 우토니레죠 텐니리 쳐바치 고지야 말 치 쳐바마도 지기 된다로 니가 소노 따사디 주 란시기 좀 비토 미텐달 코는 지고 오레스 那我们这边来讲的话，所以这边的意思是什么呢？事故空性中无色的这个空性呢，大家不要想说什么是就近性质的空性，这边所要指的这个空性，不是在讲那个就近的本质的空性，这边所谓的这个空性呢，是什么？是现证空性的有学的那个根本定，现证空性的有学的根本定。但这边来讲的时候呢，这个空性中，我会应该不要说马上就要有学，我们意思是有学根本定。可是在这边来讲的话，这空性在讲的什么？是现证空性的根本定。和现证空性的根本定的时候呢，我们可以说这边来讲是在指什么？是在讲现证空性的修道。为什么呢？因为也不是见道嘛，见道已经讲完了，也不是无学道。我们这边是在后面才会讲到，现在讲到是什么呢？我们在讲修道的这个部分的缘故，所以这边来讲的事故空性，这在讲什么？是在讲说现证空性的有学的修道。以有学的修道来讲的话呢，以他的角度啊，或他在证得空性的当下来讲的话呢，什么呢？他是没有办法见到色的。或者以他的现证空性的角度来讲的话，色是完全是不存在的，这是一个点，这是一个点。它第二个点是什么呢？就像我们说，色法的无自性是空性的一样，那在现证空性的有学的修道的观点的当下，色法是不存在来讲的话，这也是色法的空性。这两个是什么？完全没有差别的，是一样的一个意思。就是不管我们说是色法的无自性来讲也好，或者说是什么呢？就是从现证空性的有学的修道的角度，或以他的现证的的这个角度来说呢，色法是没有的话呢，这两者是什么呢？一样的意思，只是字面上的字的多跟少而已。实际所表含的意思来讲的是一模一样，没有差别。的确对的。今天变人讲说的变到不起下巴人就有了吧？罗比罗这个早些了，跟切这个那了，刚给地心这帮就阿爸没把姐妹把七八没把当没把西比，你他把三级九年的了，阿叔姐都在于过年切这几的干了，姐没把东阿爸没把些的，没些的啊，这个嘎家的。아니 나와타비 이त네 자시라 근자바 티신지디 깔어 가지 체바 가르자요서 근데 자요다 사미 이시지 란실라티 지와메스 다 틴디레 단다 녀자 그 징고테나 지와메 발라 자고레스 데르 자요레 근데 이잔이 지츠카바 진비 자시 저시 근는 다 콘텔르 두제 데네 세시 뭐뭐 넘버와 데 담보치이다 아니 니바델라다 단다 칠라 다 도마니라 주메 시디 깔어 치 고마도 지zan디 망가유 있던다는 니타는 지시도 쉬어봐. 이네 저런서 논지 시라니 뭐 뇌디 소노 땅디 미기다디 가르 딩이 파살라는 게완 도와 치 만다완 도와스나 지막 깨져 쳐서는 지시 대자. 얘네 소소마 칸디치디마 소노 땅디 여자 그 징고트는 주메스니 땅디 담을 소노 땅 맞잖아요. 주 란시지 메스는 소노 땅신 다란 지바치장 레스. 다데 야보다 주 란시지 메스야. 티네마 도마니라 주 메스야디 주 란시지 메비 텐다로 소노 돈 소아 메시든 소아 란시 메비 텐다로 소노 땅나 베타타 지바치장 차디 버레스. 那也是因为这样子的话呢，如果我们大家有看过龙树菩萨所造的《中观根本慧论》，《中观根本慧论》的记重就是什么呢？不生亦不灭。那中观根本慧论当中讲到的慧净颂讲到说，不生亦不灭，不常亦不断，不一亦不异，不来亦不出，
能说是因缘，善灭诸细论。我既守礼佛，诸说尔中第一。在这边来讲的话呢，我们这边讲说他破了八边嘛，生灭长短一义来去。这个来讲的话，这八边来讲的时候呢，在于月生菩萨他的解释当中呢说呢，这边对于说八边的解释是什么呢？就是在说，在于现证有学的根本定的角度的当中呢，这八者都是不成立的。也是这样子缘故呢，在于中国佛大师的他的中论的广解正理海当中，也是花了很长的一段的篇幅去解释这个八边和是什么。从有学的根本定的角度当中来讲的话，这个八边是不成立的。那在讲的这个时候呢，总之我们刚刚前面讲了这么多的这个解释来讲的话呢，如果有人问你说那个什么叫做舍利子啊，事故空性中无色无受想行识等这个来讲的话呢，你就可以知道说，我是要这样子去做解释。为什么要做解释呢？因为前面不是讲说色即是空，空即是色，这边又讲说呢空中无色，那不是相违了？听起来好像相违呢，实际是一点相违背都没有了。所以要做这个解释是什么？是在于现证空性的有学的根本性的角度呢，这些是不成立的。可是我们自己在做课诵的时候，是不是就不用想的这么复杂？我们就可以直接想说什么呢？色是无自性的，受是无自性的，想是无自性，就可以这样子很轻，应该说不要说很轻松，比较容易的去想了。但是如果人家问你说，这是什么意思啊？为什么一个是讲说色即是空，空即是色，后面这边讲说呢，空性中无色，那你要做怎么解释呢？你就可以做这样子的一个解释了。哦呀，当然的，俺说对了吧？多么年了，最面基本的马头把有没得西比把用起了吧？知道？第用的你当个公路公司的加固的水吧？你的多年前了吧？你的这个俺说没多年多年的，别的的了公路店过的是的，但的公路有做有二百是要马的打死。가르 피고레스는 골로 도지다비 띵인지데 앞 피고레 골로 도지다비 띵인지데 코 미시제제 코 홀로만 샤도아 디치 고마디레 대다유는 주세바노 토바미 비시시바 민시 시카시 골로 도지다비 띵인지데 땡그레 다 티신지 골로 도지다비 띵인지데 가르샤고레스는 젠티바시 명로디레 시조 차밍이니 지비 시조 차밍이니 지비 가르소레다 산제발라다 깨지지마도 맹이기 골로 데려와 디 인자니 디 미시기 고 로스 지샤니 디 인체 골로데다 골로코 그 여러봐 골로코 그거는 골로코 그와딜 때니 배 차라니 시니스레 아니 차무디 마투 비기더니 골로코 그바라파 인체 용수 줘바디 가리 쿠토는 조그레에서는 다 다른디 용세디 쿠토电山조기 티치 골로디 차디 오르다스 那我们这边来讲的话，从以下我们是不是从哪里开始呢？我们说事故空中无色，一直到说什么呢？一直到说无得亦无不得，这个中间呢是解释什么呢？是解释了不管我们说在从显义上面讲51个空性，隐义这边讲说什么51种的修道，来去分这个时候呢，这是在解释这些的。那可是有些人会说，那这边所谓的诠释隐义的51个修道呢，有包含所有的修道吗？所有的修道在这边就没有了，不是这边没有包含所有的修道，哪没有包含到呢？它没有包含到如同金刚般的修道没有包含到，没有为什么没有呢？我们在哪里才会看到说如同金刚般的修道在哪里呢？是在这个后面说，我们说舍利子，是故菩提萨埵以无所得故。依般若波罗蜜多，这才是讲说金刚般的修道。什么所谓叫金刚般的修道是什么呢？就是如同大圣的金刚般的修道呢？那这指什么呢？是要正对治所知障的那一个修道。第二刹那，这样子一刹那之后呢，他就成佛了，断持所知障，他已经是最后一刹那的众生，或者最后一刹那的这个修道呢。在正对治所知道的那个呢，我们叫什么？如同金刚般的修道，这也是什么呢？
这个我们也在佛经当中讲说什么呢？是众生的最后的续流的无间道。众生的续流的最后一刹那的这个的无间道，因为它已经是众生的最后一刹那，下一刹那已经成佛了。这个来讲的话呢，我们在讲说，在众生的续流的最后一刹那的这个无间道呢，它还是正对的这个所知道，所以它后面来讲，那在这边来讲是什么呢？修道，我们一般来讲分什么呢？它是有分9层的，修道也分9层的，在第9层的这个后面呢，我们就或者我们一般讲说什么是修道有分的下中、下上，一直所谓的修道当中的上下、上中、上上，在这个时候的上上当中呢，又会分出什么呢？又会分出细分跟粗分的2者。看在细分跟粗分的2者的阶段呢，在于说什么呢？在于所有的对治修所断的粗分的以上呢，都在这个51个这个分类里面就有包含了。在对治最细微的所知障的那个修道的上品里面的这个最细微的这个来讲呢，是什么？是后面才会包含到。这51种分类当中呢，没有包含到如大圣的如同金刚般的这个修道。다디 간지지 하고 토그래서 간조로 가장 헌지세로 가장 통로시 온디 깔로 통로들이 시즈기지만 찌주라 하지더라다 다 시즈기지만 찌주시야디 기징하시 찌르게 요 말에 대신에 제바이나 그 노차기시니 미따도 지도니 찌주 미따바레 마도 지기스레 된달 기징이마도 요 말에 제바지 된지 차디오레 띠기지 차디오레 시바지 된지 차디오레 띠기지 셴마치레 니마도 뭐다 다 통로들 가르스고레 바치멜로 짱자 이 딩이 지금 문다와 지금 막 거요래 농조로 짱자 이 딩이 지금 문다와 막 거요래 아니 지토를 시에 먹어 때는 시 거요로 와 대용아시 보르지니 진지지니 지가 유디 깔로 아니 바치멜로도 농조로 돈비 가서 요래서는 많다 이미 쪼지요다 가족지 첨보들 차라니 깨자 마셔 봐이네요 근데 이전에 사무도만 인스도 또비 년자 이시 깨징아시 치신도 중간 뭐뭐여 봐 이전에 된 세시 될라스 이제 그거 눈이 제바 이네요 이제 그 나진 나그고는 나지 용수 줘 봐도 니토로 다셔요 된 세시 돈이 그 노조 뭐디 가르 생고서는 되게 년자디 뭐 고론유자 뭐데 생고로 봐 니는 통로시 문디 갈로 사문노지에다 맞도 요마로와 이제 그 나그고는 제데마도 로마소 제마도 땀에바데 가르에서는 코 기지 제바이는 통로들 가서가서 시지기지만 주죠 라하 제데르마도 대시를 찌는 제바지 된지리 시바지 되지리 노도지는 기지니마도 요마리 먼저니마도 요마리 고노는 다땅이 니자도 니자 지볼을 써바이네 바시면로 논돌로 나시 부르지니 찡이 쪼지에만 타요다 다도 들이 좀 뭐요 주 찌그요 주래 이게 가사 지도나 고로도지 TV 띵은서 로스 시바이는 페드 기지 찌그지 요레스 어딘 세지 차디오 那我们在前面再配合的8圣奥法所结合的话呢，我们常讲到的是什么？是不是讲到16秒的剑道，以分出什么呢？分出了8秒的忍，8秒的智，来加起来16秒。可是实际来讲的话呢，那些的忍跟智只是从不同的角度去做区分而已。实际上来讲，就只有2个刹那，就只有2个刹那。它只是我们从不同的角度而去区分，说出有8忍、8智来讲的话呢，实际上呢就只有2个刹那，一个是什么无间道，一个是解脱道，就是这样，这2个做这个2个刹那，它只是从不同的分类而去分出了这种叫8种的忍、8种的智。제바지 된지지 시바지 된지지 제바지的顶牛的ji 시바지的顶牛的ji。我们说8忍是同一刹那升起，8智是同一刹那升起。8忍是互相同意的，8智是互相同意的。就是的。那忍就什么？我们一般刚刚讲的忍，就是在指根本定当中的无间道；智是在讲根本定当中的解脱道。简单来讲就是这样子。那从修道来分的话呢，就不是如此了。修道里面的话呢，最起码也有分什么呢？9品当中有分9个根本定，9个无间道。9个解脱道
后面的厚德智就不用说了，厚德智可以说各式各样的分类下去来讲的话，那可是最少说来讲的话有什么呢？是不是也有说对不起，9种的无间道，9个不要说9个不同的无间道，9个不同的解脱道，至少有9个不同的厚德智。那因为这样子来分的时候呢，是不是它已经有很多的分类嘛？最少说刚刚来讲，从根本定上面来讲的话，它就有9个不同的无间道，有9个不同的解脱道了，是不是分类分很多很广的时候呢？所以在于不管是我们用说59种分类也好，51种分类来讲也好，是不是都主要在于什么？在修道的分类当中在区分的吗？因为在剑道的时候呢，最多它是什么呢？我们看我们是怎么去解释剑道？剑道是不是透由8圣奥法？所以它就只有透由8圣奥法去分出说什么有16刹那的剑道，或者我们讲说什么呢？有8忍8智的角度而去分出剑道，乃至说什么呢？实际把它总摄起来就什么呢？简单来少说来讲，所谓的16刹那的忍智呢，少说就是只有2刹那，就是1刹那的忍，1刹那的智来讲，就只有这样子了。可是剑道不是啊，剑道来讲的话，我们说少说有18种，18有9品，9品里面的各个都有它的根本定当中的无间道、解脱道。如果再加上后面的最后一刹那的，如同众生的最后一刹那般的，就是众生最后一刹那的，如同金刚般的这个修道的根本定，再加上去的话，是不是变成有19种了？所以这个广大的分类是不是在于修道的时候呢？所以在修道的这个地方，它是直接讲了51种分类也好，或者59种分类也好，去解释修道了。对了，就这。那个，但我们当今讲说80名的农州路东比我们得了这个下去了吧？那个。第80名的农州路讲的一起50门道讲的一定的这个得了的。那个。哦呀，第二嘛都这个，他这个有时说吧，多年是你们就明确讲了吧？他80名的农州路嘛是那的，你说中部开始各个月是的，我弄了。讨论了你说中部生意的要嘛的意思，这怎么记的？说能当个记差掉了吧？用讨论了其实给这么就是的搞了。中卡当地吃了没有的，全到了你们都没到丢弃了吧？我们里呢，当地80名都弄着了，可能这个月的这个用数做把的刚刚俺是不是真的经济讲在差的我的意思。对么着差算。但同样其实给这么这就是啊的，给这你们都要么的是啊的，整体给这大讲说用，身上嘛一切钱的等级是大事，嘛都用工作你们等级高有能，其他嘛都多的嘛这不等级钱呢？是。同样其实给这么这就是俺是过得真的这个的，当然俺说天气给这些的搞了。天主要把就身上面一切钱呢，得差的我的是。但你等到学的是过，俺说看出其他你们能这个走的搞了，这个俺就俺个走吧。这个俺就俺个给哪里是？同样人这个开始别去当的，一嘛都当样嘛的是。一嘛都当样嘛是啊，啥么逻辑的去？我们人这个开始当的，他们俺就有做你了当的我的大是。第一个个人成果的是呢，可一个定的多年个中看某某所想就第一。以前给多年是都比你说某有啥老点车过的，这个能差的我的意思。等你让我见了他，你就会到差不多了。那我们这边来讲的话，要跟他讲是什么？是说以大圣的修道里面，他就有分出了，不管是18种也好，或者19种的不同的根本定了。这个是很重要的，是什么？是它是18种也好，或者19种不同的根本定来讲。为什么我一直从18或19？就是最后有没有去算那个最后一刹那的如同金刚般的修道？因为它也是算修道的。如果它算进来的话，就是有19种的不同的根本定。如果不算的它的话呢，就是18种嘛。那以18种这个来讲的话，是不是有不同的这种分类？那如果以剑道来讲的话呢，剑道只是讲的很大很多而已，只是讲说16刹那。可是16刹那来讲的话呢，简单来讲它是分什么？它就分忍跟智。看忍跟智分下来是什么呢？就是2刹那而已了，就2秒，2种不同的分类，就是一个忍跟一个智。
来讲的。可是根本修道的根本定不是这样子哦。刚刚讲的话，从根本定的分类来讲的话，就有所谓的9种的不同的根本定当中的无间道，也有9种不同的根本定当中的解脱道。不仅是这样子，如果把最后的那一个如同金刚般的来算下来，就19种。这还有以外还什么呢？我们有讲说第3类的根本定。如果大家有看过《仙光庄严论》的，或有学过有一点有关地道来讲的话，就会知道这边有一个叫做第三类的根本定。看这个第3类的根本定又有很多的来讲，所以根本定当中不仅只是这样子来分类，有第3类的根本定。在于见道的这个阶段来讲的话呢，是没有第3类的根本定。在见道来讲的话，它没有第3类根本定，只有在于修道这个来讲的话，它才会讲说是根本，因为它什么从一地到一地，一地到一地，它需要有一个第3类的根本定。在于见道的时候，它不用从一地到一地，所以它没有第3类的这个根本定来讲的。等于这个下的，把下面的弄到了讲解的。如果总部于中国中类的，所以我们刚刚讲的19种是什么呢？就只是以根本定当中的无间道跟解脱道做区分而已。地中海有的，这个有的。这个是有固定的数字。你说中部的中海有嘛的，也有嘛的，正常不常以第3类的根本定来讲的话呢，数不尽了。可以有无量无边的第3类的根本定，我们数都数不尽的，没有一个固定的数字。以修道的根本定当中的无间道跟解脱道来讲，它的数字数量是决定的、确定的，也是这样子来讲的话呢。所以我们刚刚讲，再复习一下的话，我们刚刚听到见道来讲的话呢，然后讲说没什么差啊，见道也有16刹那啊，可是见道的16刹那是没有不同的分类。它简单来讲，它只是从角度上去做区分。如果总色的话呢，它就总色在于忍跟智。看忍跟智总色起来就是两种不同分或者2刹那的。修道不是这样子啊，修道是19种的完全不同的分类来讲的话呢，所以是不是我们可是要补充的一个是什么？是刚刚讲的16刹那的这个见道没有不同的分类是什么呢？是唯识派以上所讲的说法。这是大乘的宗义对于见道的忍跟智的这个概念。大家可能我不知道，大家在座的可能有些人有学过毗婆沙宗的见解，或者学过经部宗的见解来讲的话呢，毗婆沙宗跟经部宗的见解就不是如此了，它还是渐次升起，它也是渐次升起。可是我们现在这边不是在解释毗婆沙宗跟经部宗的见解，我们在讲唯识派以上，特别是讲什么中观应成派的见解来讲的话呢，他是说什么是见道的这个16刹那来讲的话呢，简单来分的话，就只有分到说根本定当中的无间道跟解脱道2者。那我们刚刚讲的那个在与心经里面讲的分类有分59种的分类吗？最广的分下去有分59种分类的时候呢，那在59种分类当中里面什么呢？只有8个分类，就是8深奥法在用在见道那边去解释嘛。那51种分类是在什么呢？是在于修道这边来说的，是不是也是这样子？因为在于见道的根本定的不同的根本定，因为只有2者的话呢，它给它拨的是比较少一些的。那因为在修道的根本定的分类是广大啊、普遍啊，有51种啊，所以给它的篇幅或要用去解释它篇幅是要比较广一点的。所以它后面的51种分类是在于修道了。如果可以把它结合起来的话，就知道修这个我们般若心经里面的文字怎么样去分类，才知道为什么它在见道这边是比较简短，在修道这边是比较广泛的去做解释的。对。但是这种啊，国地我去吧，也能去着。西周了托邦都国不认些。他托邦的西周托邦大不的通龙个帮差了哇。但西周国不的了，西周天气的嘞哒。西周国不去了，但天气是个嘛，天气给家忙不有了，他第八咋了？西周国不是这样子的。西周国不的了，各个切过了哇。西周国不的了，各个切过了哇。各个不的了，你去比八千米路个当。你告诉我，旁边弄着路个有了哇，个有的。但西周国不过个个那里，시저 충이 충의 대 최신의 차와 이자니
충충 코로나 차라니 시고로와 충충 코로나 차라니 치니 아니 라파 인체 때라 당기라파나 시치니 티지 고노 빠지면로 꼭 거버디기 니시고로와 충충을 차라니 시비 차와디 가리고 빵고레세나 아니 당기라비 글로도지 때비 띵즈 빵고레 대빵바도뉴도 산지바 띵차디 오레스 티지 시디칼 간조 판자도스 자운디 칼 본샤디 가디이나 라파니 자고레 라파니 고수데 빵고레 니모 골로디 충산이 보자 고부 침부지다 니모 골로 충은이데 도스지니 파카제니 빵고레 고부 충은 걸로 레운디 칼 충은스디 니바 충어도 슈슈 깨자 말해 코 참모 참어디 빵가 와요레 두루다 찌디 칼 코 잡아라파디 론서 땅도 그래 비기 참모 하데 바디 메시 침모 맞는 다 토고 말아 그게 있으니 코 도시니 자니 빵우디 칼 아니 다 고아라반다 버치나 티치지 고로코 그노로코 그시야 또 타마들이 니치 관도데 라리 존지 시토브리에스 알레 담보 테리로 던지 다가선 차지다 如果我们先再做一个粗分的分类啦，我们还没有做细细的一个粗分一点的分类来讲的话呢，我们可以分什么？所知障可以分为见道所断跟修道所断的这二种。这是我错的。对呀，我们当到天机给讲了，말다天机给시디 깔아 이제 봤을때 네 저지 버서는 다들天机给시디 던지 요 말에 시절로 토부 요 말에 다들 말에 다 고부고 그 시구레스 고부고 그 시구래야 고부고 그 시운디 깔아래 다 고부고 그치 대 아니 티시지 골로고 그도 자수다 시절 아무고 시절에 사지바 인체마도 요 말에 고부고 그치 안 티지지 골로고 그도 자 티지지 골로고 그도 자 고부고 사드마 민체데 니도체 제바 인체데 시저체 다 시저들로 고 스마도 뭐체 스마지어라 스마들 타마들 차라 니시니 차무디 아니 가르소레 골로도지 티비 띵즈 빠야다 아니 디 바살라데 가르사디 고 스미가 라팟 민체데 아니 골로고 그바 민치 빠야 应该是讲刚刚讲这样的说法有修道的见道所断跟修道所断的话，这不是应成派的观点，这是秩序派的观点嘛。那我们刚刚要说要从应成派的观点来讲的话呢，我们就不会用这个用词说，所知障有见道所断的，那这个不存在了，就是所知障是见道所断的这个词是根本不成立的，没有这个，就是说我们讲说这个什么在经书这是跟兔子脚一样啊。就是所知障可以在见道断除的这个东西不成立的了。那我们纵使没这样子的话，我们可以说什么呢？我们可以说修道的所断可以分9品，修道所要断除的分9品。看在什么呢？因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讲说，在于烦恼障是在于7地以下就要把它先断除了。因为什么？在中观应成派的说法是说什么是烦恼障没断除，修道所断是不可能，这不是烦恼障没断除。所知障是不可能开始断除，他没有说烦恼障跟所知障可以同时间的这样断除的，根本没有东西。就是你还没有完全的把烦恼障断除掉的前提的话呢，你根本连碰都碰不到所知障。所以所知障的何时在开始断呢？是在于8地、9地、10地这3个地方在断。那在于这个地方所断除的时候呢，也会分一样说什么呢？所知障也还是会分9品。所知障分9品，所以所知障这个9品当中呢，它就有分什么呢？因为有9品的所知障，就会有什么要对治9品的所知障的9个不同的无间道，以及티마레다 티레마소다 다 사지발을 레거와 사지발을 레운디 깔로 시저 꼬서 치는 지그래 시저 첨부 지 충은스는 송체 첨부디 사지비 빠지멜로 주메가 빠지멜로 디그빠 지디 사그비 빠지멜로 디그빠 첨부딜 말에 첨부디 사지비 빠지멜로 주메 디그빠 아니 지디 사지비 빠지멜로 지마 디그빠 가서 충은디 라 차라니시니 라빠디 사지비 빠지멜로 디그빠 차와디 지디 빠지멜로 빠 드리치는 데서 꼬송 치는 데다 꼬송 빼자는 말 아니 꼬송 치는 데好，我们就不要那么复杂，我们就不要分9品，我们就分3品来讲。国调有地，因为不是没有9品，是有9品，可是讲太多的话，大家可能会太复杂。我们先把它浓缩一下，就把它说什么呢？
一地分一品，一地分一品，就有一个所知账的小品，所知账的中品，所知账的大品。那以这个来分的话呢，我们可以说什么？我们说所知账的大品在什么呢？是在于八地的时候去断除。在于所知账的中品在于什么呢？在于就是九地的菩萨他去断除。所知账的小品的时候呢，他在什么呢？他是在十地去断除。那当然这个地方来讲的话，刚刚的大中小各又分三，各又分三的缘故，所以它又变三三有是不是有9个根本定，9个有一个9个根本定当中有9个的无间道，9个解脱道，以这样子来去做区分，有这个来去做说，但在于分出最后面最细微的。我刚刚我没有说错，大家我看很多人看我的眼色会觉得说我是不是倒过来说？我不用倒过来说，是所知账的所断来讲是先从上品断，再从中品断，再从下品断。那因为下品是最细微的时候很难断的缘故呢，在下品当中又会分什么呢？又会分粗分的下品跟细分的下品。那粗分的下品呢是什么呢？是十地菩萨的根本定，再去正对之他，他断除了这个十地，应该说细分的小品的小品的所知让的这个粗分的时候呢，他是获得呢什么？我们叫十地菩萨的解脱道。看当他再要去对这那最细微的小品的所知障的时候呢，他就什么呢？那就进入到了大圣的如同金刚般的根本定当中。看这个第二刹那，当他断除了这个下品的细分的所知障的时候呢，他就已经成佛了。다天지와 때에서 녀적 사고 요래면 란지바 빼 레하고 요래. 아마 란지비 루지는 당길라야 되니 란지바데 센 코디라. 란지비 루지나 시도 꼭 그치니 될 골로 빠짐로 꼭 그도 파자 논도로 꼭 그치는 조지여라 봐. 다다 되버지니 디강을 니 이게 충을 차라니 시비 참무 부지데 로시 시바이네 찌그레스. 다 때리데 당길라야 돼 도도. 란지바 메시지는 다 되고 요래. 因为如果应成派来讲不是没有就是，可是因为要解释应成派的时候比较复杂，它比较复杂。它如果去解释秩序派的话呢，它比较容易去解释，常常就是用秩序派的观点去解释，说什么所知上有分片剂的、具身的，具身的当中分个9个根本定，9个根本定当中有分9个无间道、9个解脱道，到第19个无间道的时候呢，就是正对治那种所有的细品的。所知障的话呢，这是什么？这是秩序派的说法啦，这是秩序派的说法。可是不能说不是说应成派没有办法翻，应成派就是我刚刚讲的，它就从8地之后才会开始对治所知障，就比较复杂一滴滴了。那总而言之，我们一般来讲的时候呢，应该算是有一个口诀啊，会有人来讲是什么呢？我们是对于说什么呢？是如果对于粗分的，我们就是说什么呢？我们是对于大品的。所断的时候呢，我们是依着什么呢？我们是依着小品的能断，就什么呢？所断还是很粗分的时候呢，我们是不是那个需要的能力或需要的力量不用那么大？所以我们是什么呢？我们是依着那种能断的小品的修道去对治所断品的修道所断的那个大，它到最后的是什么呢？刚好颠倒过来。他要所断的是最细微的小品的最细微的所知障的时候呢，我们需要什么呢？我们需要大品的能断的修道，或者我们讲说什么，就是如同金刚般的这种修道，也是这样子嘛。你看我们实际上的是不是也是这个例子？当我们洗衣服的时候呢，我们要去除那种粗分的污垢的时候呢，不需要什么力量，也不需要什么肥皂，一轻轻的洗它就可以掉了。可是那里面那个油脂最后面的时候是什么呢？需要很多肥皂啊，需要很多的力量，可能要洗很多次，是不是才可以去掉一样？所以一样的这个例子来讲的话呢，在于我们说什么呢？如果以后大家听到就是什么所断的时候呢，它的大品啊是为前面嘛，
所以它是依着修道的是小小品去对治所断的大大品，而在于所断的小小品的时候呢，它依着大大要能断的就是什么是大大品了这样子，又有这个很大的这个。그런 닫고 조제의这个前提 아니 다다 틴지위기 가서 살롱 잡았던 저 로조 제 매바이나 아니 란지바 메치 손은 다 대보다 안셔로 디 손은 다 남지 그래 因为我刚刚讲的，因为我们这边目前是以应成派来讲的时候呢，应成派对于武道实地的以及他对治所知上的分法有一点点复杂。大家如果还没有学过的时候会比较复杂，可是如果没这样子，大家去思维的时候不一定就一定要用应成派的角度去思维。这边来讲，乃至用秩序派的角度去对武道实地的去思维也无过。골로고 그 골로 당기 그이나 부조지 就对于刚刚的修道的那个分类，就是修道的分类。 단 소화미스는 지바라다 단 소화미 드시미 드시미 남바 시바 메세 티파드 피모간 조소아 란시지메 바텔자 다 진치 중이 되르다 미 란시지메 나와 란시지메 나 란시지메 제 란시지메 리 란시지메 이 란시지메 티파드 난기 진치 주드체 다즈 메시티 즈 란시지메 자 란시지메 저 란시지메 로 란시지레메 레자 란시지메 디고 치시야디 디 지당치디 말에 치기 진치 细心之处的意思，加的。好，那我们后面开始，那我们开始慢慢对51种分类了。所以是不是从四故空性中，或者四故空中无色，它后面的无受、无想、无形、无色事，这都什么？都这个无都要指自性嘛，自性的没有自性存在的受，没有自性的想，没有自性的行，没有自性的事。这以上是什么呢？对于五蕴结合了五蕴。 后面开始的是什么结合12处，这个12处的话呢，大家我们因为这是我们中文跟藏文没关系，我们这个处是什么？是处所的处，不是触碰的触，是处所的处。这个12处来讲的话呢，我们分成什么呢？有分外处跟内处。那内处的第一个分类是什么？就是从无眼、无耳、无鼻、无舌、无声。 无意到这边来讲是6内处，它这边的无都是一直在指的是什么？是没有自信，无自信的。那后面这个来讲，后面这个6个呢，什么无色、无声、无想、无味、无触、无法，这6个就是什么呢？就是6种的外处。 看这个法这边来讲的话呢，不是在讲一边我们在色类学所讲的一切法或者法一切，这边法是在讲什么呢？是讲法处，是讲法处。다 담보 가르쳐 그래 미미시야디 온데 말다 디 하고 이제라 미미시디 갈 미도도니데 라시지야 말에서 그야 말데 시즈르와 미원 거 그래서 미미시 나주 있잖니 고 난기 진치 있잖니 미미시야디 미디 미원 거 그래 아니 나티요 나이 온보 제이 온보 리지 온보 이지 온보 딜 고고레마 또 미시디 칼 나조 실로나 파타딘 통디에게 미동 나고 도도도 안줄레레서 마르다스 어디 말했어 看这边大家要注意一下哦，我们这边讲说无眼、无耳、无鼻、无舌、无声、无意。这边讲的时候，不是在讲说你没有眼球啊，你没有鼻子啊，你没有耳朵啊，他不是在讲这个啊。那个眼球啊、鼻子啊、耳朵啊，这什么？这是出分的设法。 所以他就不会再把它列为在内处，所以我们这边讲的无眼、无耳、无鼻、无舌是在什么呢？是在讲那种舌根呐、眼根呐、鼻根呐，那个内在的设法来讲，不是讲说我们看到这个出分的这个眼球啊、耳朵啊、鼻子啊，不是在讲这个，是这边要注意是什么？这个内是在讲什么呢？是眼根、耳根、鼻根、舌根的这个意思。 아니 다 줌에시디 자니 줌 진치디레마도 제당 주자 最西班你们这些色个呢，最简单嘛的嘛的意思的。看这边讲的后面说无色、无声、无香的这个色呢，不是我们讲说色心是不相应刑法三者里面的这个色。我们这边所讲的色是在讲什么？是讲说所谓的色蕴或者色处而已。啊，对，罗度的嘛是，嘛是一样，让度的嘛是我。那个，总之来讲，它不是那种。 涵盖更大的那个色，是那个细分的那个色了，这样子。哎呀，
다디 진시주인 차송아 당 콘조지 된디래 당 콘조지 그나니 가르띠엔 요레세나 대왕빈 코 주디 당 대만노 시진 코 주보디 다 대왕빈 코 주당 대왕빈 코 당본이 주익 받았다 아니 대만노 시진 코 주익이 받아 자요래 다디 바살라 미바이 진 코 주보 디 바살라 드요래 디 드요 받아 당시 세보요 니세나 미긴 콤 메바니 이진 콤 메비 바시디 칼로 대왕빈 코 주디 티노 드요라 미긴 콤디 대왕빈 코 당보디 아래 이진 콤디 대왕빈 코 주바데로와 주바데 차데로와 다 이지 오민 콤니 이지 넘버 시빈 콤기 바르더시 디 바살라 가지요래다 미바 이진 코 주동 대만노 시진 코 동멍아 좀 뒤사래 바르드세야 티노라 那我们这边来讲的话，后面讲说什么是 코조지 那个，我们后面讲的是18戒里面讲说什么是无眼界乃至无意界，我应该按照他的说是无眼界至无意界乃至亦无意识界。那这边来讲的话呢，这边来讲的是什么呢？是讲到说我们这边在18戒当中呢，他只讲到说什么能依的6根界或者能依的6界，以及所依的6种世界，就是他这边直接的在这边来讲，字面上只有讲到说的能依6界跟所依的6种世界，这个世不是我们这个人世间的这个世，是眼视耳视的这个视。有这个来讲的话呢，它直接分这6者，是不是前面大家看那看说所缘的这个境界呢？所缘的这个境界来讲的话，它是包含在这里面，在字面上没有，它里面在包含在里面。在字面上我们只有看到什么呢？就是能依的根界跟所依的世界这6者。在哪边来看到我们说无眼界至无意界？这边来讲的话是什么？是能依的根呐、能依的根有6嘛，就是眼界、耳界、鼻界、舌界、身界、意界，在这边来讲6者。那乃至亦无意识界，这边是就很清楚讲了说什么呢？乃至，就一直要讲说无意界是从什么呢？讲到说眼视、耳视、鼻视、身视、舌视。意识这6个，在这边来讲的话，加起来是这个清楚是12个，在这边来讲。可是，在什么它的所缘的这个境界来讲的话，字面上是没有，可是包含在里面。디 바르드스 디칼로 콘조지 쯔운 디칼로 이제 넘버 12 코데 타마타마디래 이제 넘버 12 코데 타마타마디 디칼로 대원빈 코 주디송 되니 대만노 시준 코 주바디 조지 바디 이자 조지 바디 이자 디 인체 참마티로 드고로와 드고디 미바 이제 코 주 드요레 대만노 시준 코 도망가고 드디요레스 那因为在这边我们后面看到说是乃至亦无意识界，乃至亦无意识界的话呢，这边来讲的话，在藏文的话，它可能这边有些不是用逗号，它如果在这边它有一点像一个句号，就是这以上是在这种18种分类了。那乃至亦无意识界的话，因为意识界是在18界里面的最后一个的时候呢，所以它代表说一直到从刚开始的这种能依的根界，一直分到什么呢？所依的这个所谓的世界的最后一个呢，是异世界的缘故呢，一直在这边来包含的。所以这包含到里面来，在字面上虽然没有，可是它含义上有包含什么呢？就是6种的所缘的这个境界，以及5者的这个世界，在字面上虽然是没有呢，但这个11者是在字里行间当中已经包含在这里面了。哦呀，就是乃至这个时候，就是代表说一直到那边的。哦呀，他提供콘조지让西面把点下的意思。以上是18戒的诠释，18戒是无自性的。哦呀，他电子军人点我的搞了，当地吃的东西啊，电子军人点我的，마리바 메시아도, 마리바 메시아 시도와, 마리바 메시아, 마리바 세바 메바네 가시 메시도와, 라디칼로 안데 추다, 마리바 메바도 가시 메바니 뇽다자, 마리 티치말 마리바 세바 메바니 가시 세비바드 메시아 뇽다자 그래서.大家要看我们后面这边，我们说后面这边在讲12缘起当中了，是不是说无无明
亦无名尽，乃至无老死，亦无老死尽的时候呢，在讲12缘起的时候，我们要怎么结合的时候呢？不是这样直接下去，而是我们要怎么去看呢？应该是这样去解释：是无名乃至无老死，亦无名尽，乃至无老死尽。从这样子来讲是什么？因为应该是什么？从无名一直到老死，跟是一直从是什么？无名尽一直到老死尽的这样子去做结合的。다 마리바 메시디 칼 마리바 란시 메시기 요래. 로와. 가시 메시디 가시 란시 메시고 로와. 다 마리바니 가시 투미 마리바니 가시 찌리비 바기 텐제텔라 가르스고 그래서나 그는 이무슈 텐제 륜주 차디 오르다 아스티. 디 그는 이무슈 텐제 륜주 데 텐고 오래. 다 마리바 세파 메시디 세파 란시 메시고 로와. 세파 란시 메사 메바 자사 체지 그 마리바 세파 마리바 세파니 가시 시비파델 노주고 텐제 륜주디 차디오. 다 티가 끄는 이무슈고 텐제 륜주다 노주고 텐제 륜주 님보다 땡고 어레스. 텐제 열라 주니를 장오디 끄는 이무슈고 이게 아니 열라 주니 가르소브레 찌다 노중기 열라 주니스 니 요러와. 다 단다 디니까 류도 말다. 끄는 이무슈고 텐제 륜주기 열라 주니다 당기 마리파 세바니 가시 시비파도 마리파 세바도 가시 마리빵가비 가신 마리빵가비 데싱가비 노싱가스 가시디 세바 치바레 도스마 자디 노주고 lunju 차데 오로와 도도 제바이는 티 가르팅고 버스나 끈이 니무슈고 텐제 주니다 노주고 텐제 주니 땡고 어레스 총총들이 제고래。 那我们刚刚要去分段的时候，为什么要说是分从无名乃至无老死跟无名尽乃至无老死尽？因为这个分的时候呢，因为从无名一直到无老死的话呢，这个阶段是什么呢？这就我们讲说是染污品，它在染污品当中的顺其次第的染污品。这个我们在经书里面这个讲说是这叫染污品当中，它是不是流转于轮回的次第嘛？流转于轮回的次第叫染污品。它在流转于次第的时候呢，它是讲说什么？由前的因而生出后的果，这叫做什么呢？染污品的顺其次第。而我们讲到说无名尽乃至无老死尽，这边是什么呢？这边是讲说是12缘起当中的清净品的顺其次第，清净品的当中的顺其次第。因为我们在12缘起当中呢，它会分出什么？有分染污品的，也有分什么清净品的。一样，在于清净品当中呢，这边是染污品跟清净品二者当中呢是顺其次第的，不是逆转次第的。也有逆转次第的，是什么？后果是要依着前因而有的，这样逆转次第的。我们这边不是，我们这边是顺其次第，是由依着前者才会有后者，由着前者才会有后者的叫顺其次第。所以来讲的话，我们说无名尽，亦无老死尽，乃至这个什么呢？这用词的是尽，实际上或者我们白话一点去想是什么？就是如果要断除出无名，才能断除第二行业，要断除第二行业呢，才可以断除第三老死，一直这样推理的。所以这边所谓的尽也是什么？就是断除的意思，断除的意思。也这样子的话呢，我们这边才是结合了染污品跟清净品二者。所以在这个顺其就这个文字上来讲的话是什么？就是应该想说无名乃至无老死，无名尽乃至无老死尽。다디 콘소 코노티지 말와. 단데 텐제 열라 주니 니무슈고 텐제 열라 주니를 장오디 마리파 메세 메지와데 란식 메세 거다. 당 간조 당기 텐제 열라 주니 륜주레 쯔디아데 체지들 쯔고다. 마리파 란식 메시디 칼 체지 마리파데 아레. 오티 마리파데 tamboshani 타마 열라 주니 타마데 가시 메세야게 메지와데 란식 메바체. 체지데 가시 들어와. 다티 파살알 가리오레 텐제 열라 주니 디오레스. 디 텐제 열라 주니 나만 이심이 고르디 니무슈 텐제 열라 주니 드레스 코알라마 지비르마나 시자디아디 체 테니 다 마리파 세파 메시디 칼로 세파디 체지르 다스 세파 메시디 칼로 란시지 메시 고르와 다 가시 세파 메시디 칼로 가시 세파디 체지레 데 메시디 란시기 메시 고르와 다 마리파 세파 코로 노중기 텐제 담보디르와 륜주기 텐제 담보디르와 타마디 노중기 아니 륜주기 텐제 타마디로 가시 세바디 디 파살레데 드요로와스 당당간조 그니 이무슈기 텐제
邻居当侬就个定的绿豆这点的，让些个这把没说啥个，切起的这点嘛，都让些个没把可能在一起嘛，然后。大家有听会错意，我们讲清楚一点说，我们说无名乃至无老死，不是在讲说我们在分出不同的空性啊。我们这边不是在讲分出不同的空性，这边所说的要分类的是什么呢？是能依处嘛。这边的能依处在分出12缘起的时候什么呢？现在讲说能依处为何呢？是从无名嘛，无名是无自性，一直到什么呢？到于老死为能依处，老死也是无自性的。这个叫做什么呢？因为前面的那个能依处，从无名到老死，这个是生在轮回的次第，这是染污的次第，所以我们讲说这叫染污的次第的，就是染污品的顺其次第的12缘起。那在后面来讲的说，无名尽乃至无老死尽，这边来讲的分什么呢？也不是在讲那种空性的不同的分类或不同的分法，它不是要这样子分类吗？这边想说什么呢？是无名尽的时候是什么？是以无名尽，或者说断除无名，这个作为能依处。无名的断除，无名的尽除，断除掉了这个无名的时候呢，以无名尽作为能依处，它的无自性，一直到什么呢？到老死尽作为能依处，老死尽这些的无自性呢是无老死尽来讲，所以以12缘起当中的清净品的顺其次第是什么呢？是不是先有无明尽，才会到从这个中间一直到老死尽？所以它前面是我如果来讲的话，无明尽、行业尽、事尽等等等等这样子的，一直到最后的这个12缘起的话呢，这个叫什么？我们这叫做12缘起当中的清净品。看这个的无自性嘛，这个的无自性就是什么？无明尽乃至无老死尽，这个来去做这个分类。他是第几修过一下嘞？那是。他点这一了就你邻居怎么点这就邻居写下多多去？那是。点这一了就你邻居写的感觉的是呢？可一了就你可能这位人嘛那是今年蛮重要的了，你们修点这一了就你写过，你们修写过呀？搞的是呢？夸了嘛，这样个就弟兄的字典的了，你们学习的过是吧？但一了就你感觉这个的是的搞了，马里把当不接个了啊？当不马里把接个的，第一个来3个月的，弄起来8下个月的，等你听嘛，保的起来主要就要的。可一了就你可能这位人嘛那是今年嘛，这位过了就他妈今年蛮多的的了，你们学个点就邻居写过的。但绿豆是的，我你还这样的嘞是。我你搞这个是呢，gashi的搞里中华的是的搞，丁阿罗接瓦里中华的，接瓦搞里中华的，丁阿罗西巴里中华的是呢，呀这样做了哇。对了，你们学个点就绿豆是过来是。的可，光有的搞了，真正过多的光给要买的，真正过多的光给，俺说你们学个点就邻居，光有的搞了，邻居光有的，马里本地些接瓦的，光有的绿豆过的搞了，马里把的那些里拍接瓦的，就过去给要买的。그 오니하고 동봉엘은 드시고 되니 말이 받고 샤나 류도 고 말해 동봉엘은 집고 뒤지고 적고 샤나 류도 차디오로 와 어따 딜럭니 니무슈고 된줄 류주도 류도 어시고 다 노주이나야 담보 막가 어디 동보 가르가 그래 말이 받고 와 말이 받고 손을 가도 쉬바나지 랭가도 그래 노실로 바샤 샤고 말해 집티기 저지명이 차도 그러 딜 노주고 된줄 류주시고 다 노주고 된줄 류도 시디칼로 오니 야 가르소를 까지 요래 가시 마리파 가시 메바 차바데 가리 메바 차바데 그래시디 디 고미지디 메바 차좀 디 고마 도시니 짜야테 도쇼니 짜야테라 노조기 텐제 가르소 그래 르도시기 요래스 다나간서 디노 시라니 모노를 가르테요 니테요 니 가르테요 그래 니무쇼기 텐제 륜주테도 노조기 텐제 륜주니데 마도 때요 말에 디기 니무쇼기 텐제 륜주티가 르도쇼를 때요 노조기 텐제 륜주티가 르도쇼를 때요 어떤 일이 없이다 因为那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12缘起的或了解，可能如果不再做进一步的解释的话呢，大家可能比较难，就是有些很大的名词或很复杂的名词，再跟大家讲一下，就什么呢？我们一般讲说什么？我们会分染污品跟清净品的这个两种用词。看染污品的意思是什么呢？
染污品是代表说我们升起在轮回的这个次第，或者怎么样在进入在轮回的这个次第来讲的话呢，它就是在讲说进入到轮回。所以从什么呢？例如说它是从什么第一支的无名，因为无名它会去造作业，造作业之后呢，这个业的习气会留在于世上。它在于这个能力，它生了名色六入、触受等等等等，加到12缘起来去做的话呢，这叫做什么呢？我们叫做染污品嘛，因为它在生在轮回的，从前因生在后果的话，叫什么呢？叫染污品的顺其次第。染污品的顺其次第。那有另外一种叫什么呢？染污品的逆转次第。逆转次第是什么呢？老死为什么会来呢？是由生的。生是为什么会来呢？是因为有业的。是往逆转嘛，往前算。所以我们说，当我们在思维的时候啊，我们在观修的时候呢，我们没有一个说我是可以依着无明去升起行业，而是讲逆转次第的，这没办法这样子思维的。我们在修行有关12缘起的时候去思维的话，如果按照什么顺其染污品的顺其次第而去思维是什么呢？因为有无明，它会生出业啊，有这个业呢，它会留在心事上面，所以也会有事。它因为这个业的习气的缘故呢，我会再生这有名色六入等等等等，这叫什么呢？这叫染污品的顺其次第。而染污品的逆转次第不可能讲说什么无明是怎么依着行业才有的，这个不叫逆转次第，我一定是从后来算嘛。所以如果我在算染污品，我会说什么？这个第二行业是由什么来呢？是因为由无明而来的。那乃至到最后面什么呢？这个老死是由什么来呢？老死是由因为生而来的，生是因为有业而来的。那有业是什么呢？是取而来的，取是什么？用来爱来的，等等这样的逆转来讲一样的时候呢，我们在于清净品。那清净品顾名思义就可以了解了，是染污品了解了，清净品就比较容易了解了。染污品是如果它是在生在轮回的次第的话呢，清净品是什么？是跳脱于轮回的次第。那跳脱于轮回的次第，是不是也可以分为说什么？也分为顺其次第的，跟也有逆转次第的。那顺其次第是什么呢？就是如果可以断除或者可以净除无明，则能净除业。净除业呢，则会净除在世上留下的这个习气。看净除这个呢，会净除说在依着这个业跟烦恼而生在名色，名色净除会净除六入等等等等，这叫什么呢？这是叫12缘起当中的清净品的顺其次第。而逆转次第也是这样子，顾名思义的是什么呢？那我这个老死会净呢，是因为为什么呢？因为我净除了生，净除的生是怎么可以获得呢？是因为透由净除有业等等这样的逆转来讲的话呢，这叫什么呢？这叫12缘起当中的清净品的逆转次第。那我们在心经这边来讲的话呢，只有在四者当中只有讲到两者，只有在字面上只有讲到两者，讲到哪两者呢？就是染污品的顺其次第跟清净品的顺其次第。染污品的清净的次第是在哪里？是说无明乃至无老死，以及清净品的顺其次第是什么呢？无明尽乃至无老死尽，这是直接上宣说的。而间接的宣说什么呢？就是宣说在讲说染污品的顺其次第的，直接在讲说染污品的顺其次第的时候呢，他间接说出了染污品的逆转次第；而在直接宣说清净品的顺其次第的时候呢，也间接的去宣说了12缘起当中的清净品的逆转次第。라파친 드리지를 다 빼시 사부시는 시부 몸시 고라다디 디치지 니 빼샤 다 건조 빼샤나 빼는 가서 로동 잡지 집에 고르치나 담보 사제 디체 디간의 사베지 따고래 되니 디지는 여거지 그래 아니 아 동보 첨보 자그래 아니 매도 자그래 되니 리부터 그랬으나 디 고르텔 룬주레스 고로 주비르만 하시래 들어와 다 류도스는 이니만 커라 아니 리부티 간이 좀 알았어 사야는 리부티 디
메뚜디를 중앙에 디 돈보디를 중앙에 디 로마디를 중앙에 디 사베를 중앙에 디 살리 제바레스는 리도레스 他真的是嘞你。如果再跟大家讲一个譬喻，大家不用想那么复杂了，这还蛮容易简单的去了解是什么呢？做一个譬喻来讲，像我们去种田一样，什么首先什么是先有？我邻居的钱呢？如果按照顺其次第来讲的话，什么是先有田地，再有种子，才会有苗，苗才会有干，干来讲才会有，才会有花，花才会有果。这是什么答案的了？这个的话，这个是来讲的是吧？是顺其次第的。那如果逆转次第是什么呢？你想说，我这个果从哪里呢？是从那个花，那个花是从那个什么呢？那个干子，或那个干，那个干是什么呢？是从它的苗，苗是从什么？从种子，种子是什么？从田地，这样子逆转过来的话呢，那叫什么？叫逆转次第的。哦，对的，这国的不懂啊。这还蛮容易了解吧？别想了，这些意思。근데 다 대마시 되려다. 다 중요한도 근주한도 고바도 롱세야지도 와. 다 중요한다 근주와도 고바도 롱메시데 자고래. 중요한 시점에 근주 dem바란 시점에 고대란 시점에 롱대란 시점에스 디바드레서. 다 디바드 가리요레스나 제고 같이 좀 따다 요래. 다 메시데 요소도 바데 란시기 좀 까바체. 당하신 가지고 쓰는 가지고 가지고 써라. 표몽같이 신시 중니체, den지 중니체, 코조제체, dem바시체는 같이 체. 좋아? 디나닌 코조제 된 것은 저거 자서 지는 매바 이전 리지 빅도 와. 게시데 비샤와 이는 신이 손이 요래. 신소소 요래스. 저거 신소소 좀 바티노 따다 요라다스. 다 단다디 니스 카르텐고 오레 시디 칼로. 저노서 소노타 니스 카르텐고 오레세나. 니테들 사무토마니 짱짱땡고리 표몽아 이팅그 돈이 신시주니 그팅그 돈이 텐제주니 그팅그 돈이 아니 대시 그팅그 돈이 땡거라 다 비딜 카르땡거스는 돈이 되게 용수 줘봐 곰비 그더니 고론 사메 대소노 땅고레스 사메 그 고론 땅기 꼬그디 바시멜로 꼬그도 논도로 꼬그버티 그 공그레 소선다버지 소노 땅고레 아니 코 가르서 그래 어떻게 소노 땅바이나 아니 코 고론 땡발로 자초그레 당기 쉬바나시 지는 니티tin 돈이 때발아 자초고로 봐. 땡간 당기 쉬바래. 늘 제공아치 요주 니카도 배치 땅고야 가래에서나 사무토만 인에서도 또 비기더니 배드 고노텔 리문다 뭐 쉬버지야 이잖니 덴세야 그치에도 치기찬이 제바이네요. 돈이 좀 뭐뭐 때마다 딩고를 배치 땅바래에서 드니도 고알래나? 那我们这边后面来讲的是什么呢？就是说如是无苦集灭道。在这边来讲的话，这边应该也是再画一个句号了。这边来讲的是什么呢？因为这以上是讲了四谛了，就四谛从苦集灭道和无苦集灭道什么，就是没有自信的苦集灭道这四者嘛，加起来的话呢，这边我们是不是前面讲的说是什么？是51种分类。51种分类来讲，这上面呢，为什么51种分类呢？我们是不是讲说五蕴、12处、12缘起、18界、四谛，加起来是不是51？这加起来是51的。因为有些人会说，不是51种分类，是33。为什么呢？因为在于般若经的108种分类里面当中呢，没有18界。在般若经的108种分类没有18界，所以心经的总摄的这个地方来讲的话，只能算33，不能算就是51。所以33就是什么呢？就是没有那种18界的。如果加上18界，是不是就变51？刚好就是51来讲的话呢，那这种来讲的话是什么呢？我们大家要知道说，这种51种分类在这边的直接所诠释的都在讲什么呢？都是51种不同的空性啊。就是这个51种是什么呢？是51个不同的能依处，51个不同的例子，或者不同的51种不同的能依处呢，而讲出什么呢？51种不同的空性，这是直接的。而间接所诠释的是什么呢？就是修这个51种不同的空性的51种不同的修道，51种不同的修道。但大家要知道嘛，我们刚刚是不是前面讲说，为什么51者要讲于修道呢？因为在51种这边来讲的话呢，它的为什么要讲这么多空性呢？因为它的修道的分类就最多嘛。修道的不同的种类、不同的分类，
最多的缘故呢，所以最多的分类，为了要衬托这个来讲的时候呢，在讲空性的时候呢，空性的最多的分类也都在修道这个地方才去选说的。哦呀，咱就主要几类过了的，看啥个的，咱老面是养就我20面生几类个多是。第二把啥了，切把个有的谁的个了，他听我呢，真的他，你20面是啊，你当老面是把啥了切把的。아니 양전으로 다가 쓰고 말았다 벤젠나로 야쇼디 아니 소비기시 알아시된다 하루만 생각으로 콩기 가르송 바레세나 이시메시아 저러와 디 인체디 고지 유랑시 메바까 바레세 라시기 잡아까 바레 단디 롬메시디 가르 롬데 가르자 이시메시 이시디 고지지 고론 크로요 요 말레스 내가서 고론 된 거라 다르게 당긴 제고 나치 띵 돈이디 고지 유래 다르게 저거 나치 디 체저종 디팅그 돈이 공거와 공에디 공로들와 코 체진 저거 나치 디 란시지 메바존의 마제 데 공지에 걸로 다른디 준디 니팅기 티치 걸로 크로요 란시지 요 말이스 이시메시아디 티치 걸로 크로 란시기 메바존의 마제 티치 걸로 크랑기 토스미 예데데요 란시지 메 마음바나 다도 토메 그 토지디요 란시지 메 세야디 토바요메 마토바요메도 세야디 다 다나 마토질 하대야 갈 하대요 그래서는 골로도지 때 비팅을 하대요래 상지주 공부를 하대요라 오 디에 라시지 메스 토스마디오 라시 이시 코롱기 고롱 코롱기 오디오 라시지 메 코롱기 토스미 치디오 라시지 메 코로 다도 마토질 하대지 대야 라시지 메스디 디에니 고롱 이시기야 치치를 자고 있어래 那我们是不是大家是不是有一个直接一个怀疑说，那前面已经讲说无道了，为什么后面要讲无智呢？这个道本来不是就是智吗？为什么要讲说道后面又无道之后又讲无智呢？这是多余的呢，还是什么的时候呢？那如果我们去看印度的祖师大德的解释来讲的话，没有那么清楚，或者没有特别讲到这个地方。那我们在我们的藏文的解释里面最清楚是什么呢？是上一世纪有一个大格西，一个蒙古的格西，他叫 Dentar 拉朗巴，他是一个蒙古的格西。在这个蒙古格西的时候呢，他去做这个解释说什么呢？他是有去过三大寺，只有来到泽邦寺去学习的这个一个大格西。之后他回到家乡，他回去的那个蒙古的家乡，他也是在拉萨立宗成为的拉朗巴格西。那个这位格西呢，他的心经的解释当中，他有写一本心经的解释。他这本心经解释里面的时候，有做一个很不错的。或者一个很好的思维的点是什么呢？他说这个51种以上的说法是什么呢？是对于所修的境上面的无自性。51者以上是什么？是对于所修的境，而无智是什么呢？是对于能修的修道本身的无自性。我再讲一遍，就是这个51种分类以上是对于说什么？对于所修的这个境的讲它的无自性的，而对于说无智是什么呢？是代表他说能修的这个修道本身来讲的。而后面讲说什么呢？说无德亦无不得，这边来讲的是什么呢？这讲到说他自己的本身什么？他前面所获得的这些功德呢，也是已获得的功德呢，也不是自性存在，自己正在自己这个正在嘛，智本身是现在词，他所获得这个功德呢，也是无自性。那后面的说。亦无不得，还没有获得是什么呢？他还没有获得佛陀的果位啊，还没有获得的嘛，还不得，还没有这个不得是什么？还未获得的，还未获得或者将要获得的是什么呢？是佛陀的果位呢？这个佛陀的果位也是无自性的了。所以，它后面还有什么呢？还有如同金刚般的这个修道呢，也还没获得嘛。还没有未得或未得是什么呢？是如同金刚般的修道以及佛陀的果位还没有获得，所以不得或者无得。和这个或者这边应该说对不起，他说是不得，所以无不得是什么呢？自己将要获得的这些功德呢，也是无自性的。看以前已获得的，前面的那个说得是已经获得的功德呢，也是无自性。自己现在正有的这个智。也是无自性的，所以这个三者是什么？是过去、现在、未来，也都过去、现在、未来都是无自性的。哦，对嘞。
다가나래 고롱 코랑 녜를 토 삼바티오메 고로라니에메 다 고롱 랑기 마음버 토제티오메 所以这3个字说无智、无德、一无不得，代表说什么？修道他自己本身也是无自性的。无德是什么？他以获得的这种功德呢，是以获得的功德呢，也是无自性的。一无不得是什么呢？不是没有得到，是现在还没有获得，将要获得的这些的，例如刚刚讲的这种的，如同金刚般的修道或者佛陀的果位，未来要获得这些功德呢，也是无自性的。呀，다 든지라고 차서 다 돈도 디디 슈바이나 아니 단디노 미스마 대상주 용수 줘바데 가르쳐도 그랬으나 시식 도코랑 니티 사무토만 이체로와 다 빌 대상주티 안티지 골롱기 시티 임바데 고구레스 드네 소노 타운디 칼타 간지지 니카투 레스나 간도 소노 가르타운 그랬으나 रवा दिखा जोले सुन गजो चेगोंडा बच्चे ने सोनो तोनो करता हूं गोरे से ना यिन जको नीचे गिटिंग समुतमा नी दे सोनो तोन ता दी नी रोनी गी ngaroda sosorda रोनी ग माओ बथो जी बि थेजे गोनो ती गितने पे थेजी थेबाचिन बि गोनो ती गी यिन जको नीचे गिटिंग समुतमा नी गोंसती शिरानी बि दिखा जो सोंगो योरदा से या दब지 सोनो तो थोगे चे गोरे 那我们做以今天的上课的以上的总结，以后我们念到这边的说什么四顾空中无色无受想行识，这个来讲要想到什么呢？我们说这个直接所诠释的是在讲51种不同的空性，所要代表的是什么呢？是51种不同的修道，或者隐义的这个51种不同的这个修道。那讲到我们再去观修啊，或者我们在念诵心经而就要观修什么呢？不是把那个修道放得很远呢，而是说我自己本身，我在持诵或在思维心经本身呢，我以后要获得的这些空性，我要证得的这个空性，而去修的这个修道呢，是无自性的，是没有这些来讲，是以我自己未来的这个所要观修的，我要去获得的这些修道去思维它是无自性，是在这边的时候这一个阶段要去做思维或者做观修的。야, 다들이 든지지리 샤기 다들이 먼저 좋아지래 렌토마소 콘센이 많이 봐이. 나를. 그래서는 다 디시를 체지요라. 나를. 든지 찬이. 和今天来讲的话呢，我们大概在介绍修道就到这个地方。和因为我们就比较没时间留下来今天做问答，因为为什么？因为刚好就是要想说可以多一点时间去介绍修道，如果问问题的话，可能就没有办法这么的完整去介绍修道，所以在这边是刻意的留多一点时间去做修道，和不去做一些问答。好，那大家请合掌，和我们就回向了。愿消三障诸烦恼，愿得智慧真明了，普愿罪障悉消除，世世常行菩萨道。청아 침보 자예는 생시 등에 타지슈 깨바시와 섬미스 치텐제지 슈지지 치텐제지 슈지지 치텐제지 슈저지